请问倒一位历史人物捌环游世界378天，而且伊搁逐礼拜写这游记登报纸互大家看。A. 鹿港古家的高显盈 B. 雾峰林家林献堂 C. 医生蒋渭水。是60秒时间。即马就后哇悔，鹿港专家历史拢无高好好读。显盈，高显盈 A 甲 B 拢是做生意的，无用去。做生意无用，啊，医生较浪漫哟。对，我感觉。干嘛而且医生迄，这个医生佫有写物也去报纸顶面。我啊无就要医生好啊，我熟悉足侪医生，我进前走医药的，迄医生就爱佚佗的。而且医生的文章佫写了就好。嘿，佫有文采的，嘿，我感觉确定啊。所以你的答案是我的答案确定是 C。好，咱来看一个医生蒋渭水。对唔对？哎呀，你啥害啊？真正是好野人，才会去环游世界吼。是。来，过来啊！阿姊，赶快咯！刘兰啊，伊若8千摕到，佫比手啊！伊个紧张刺激啊！来，是来，好像是 A。林家甲古家拢非常的好野。是作家吼，敢是哦，是啊，林献堂，敢是啊？敢若有开报纸，所以可能伊家己写文章，家己看，家己看。啊，做生意拍拍照，所以恁确定了吗 ？B。确定哦确定。好，咱来看一下雾峰林家林献堂，对对唔对？唔对？无挂啦，来，咱听老师解说，来，老师。来，恭喜因约到啦吼！你敢知影吼？迄个93当前吼，台湾人是安怎看世界？这就甲咱的林献堂先生有关系吼。伊迄个1927年5月15，伊为家人出发，吼啊环游世界378天，伊去过16个国家，60几个城市，啊世界7大洲哦，伊就去过5大洲吼。啊伊家伊啊，伊看到、听到、感受到的，伊拢甲写做游记。啊，投过去啥物报纸呢？台湾民报，哦，去互迄当时的台湾人会当透过伊的游记去入捌世界，吼。啊，你想吼，咱台湾是一个罕有国家，对不对？咱更较需要啥？立足台湾，放眼天下。所以林献堂先生会使讲是咱真好的一个典范。是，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